刚出月子的第一天，我老公就带着一帮好兄弟来家里做客。老公，孩子哭了，你看看是不是该换尿布了？啊，秦玉，王佳，秦玉，我跟他说，你听到没有？让爸爸来听听。其中还包括我老公的女兄弟许昕。我去，这也太臭了！秦玉，你赶紧去看看你儿子。老婆，我来吧，刚才打牌打入迷了。哎呦，这孩子还真随你，屁股蛋上都有颗大黑痣。你刚才说什么？嗨，嫂子，我也就是你生孩子那天和阿玉一起约了游个泳才发现的，我当时还以为是你了，搓了半天没搓掉。嫂子，我和秦玉啊就是好兄弟，什么事都没有，要不然哪还轮着你给他生孩子呀？你还好意思说？你下手没轻没重的，差点没把我戳破皮。你干什么？小心爸爸我下次。别跑了！秦宇，没有什么要解释的吗？啊？啊，许昕从小性格就爷们儿一样，我们经常一块玩，口嗨习惯了，反正都是哥们儿，知道彼此身体结构很正常，你可千万不要放在心上啊！是嫂子，正常。就是啊，嫂子，这么多人，也就你感觉不正常。反正都是哥们儿，知道彼此身体结构很正常。我和秦玉啊就是好兄弟，还轮着你给他生孩子？你下手没轻没重的，差点屁股蛋上都有颗大黑痣，搓了半天没搓掉。我长大你大呀！也就你感觉不正常。我长大你大呀！你干什么？江南，你瞅哪门子邪风啊？这是兄弟之间嘛，彼此了解一下儿子尿布的味道，更正常，是不是？你们说，是不是？我产后排恶露那段时间，你连靠近都不肯靠近。我肚子好疼啊！你帮我换一下，好不好？你也不怕我恶心，以后碰不了你，自己换。可现在，你却毫不嫌弃的给许昕擦脸上的污渍。嫂子，我都说了我们什么事都没有，你这是干什么？而且我本身就有洁癖，还让不让我吃晚饭了？恶心都恶心爆！我以为你就喜欢吃恶心，我拿我儿子的尿布给你尽一下地主之谊。江南，你够了！欣欣刚都吐胆汁了，这很伤身的，你知不知道？赶紧给他道歉！他在我家，当着我的面儿，跟我老公调情，要我道歉？什么调情啊？嫂子，你肯定误会了，我们兄弟之间就这样。是啊，嫂子，是。结婚4年，每次你为了许昕和我吵一次，我就会在上面打一个勾。今天是第100次，要填满了，我们的婚姻会上钩。我困了，各位，
慢走，不送。不是嫂子，这我们才来了20分钟啊！你这不是故意赶人的吗？不是？哦，该不是嫌弃咱们没送礼物吧？秦玉，咱们兄弟之间什么时候讲究过这些虚的了？江然，兄弟们好心特意来看你跟孩子，你连顿饭都不做就让人走，你存心让我丢脸是不是？欣欣可从来不会像你这样，还得是兄弟。你俩给我滚！算了算了，嫂子不想做，咱们出去吃。嫂子，我和秦玉就铁兄弟，打小就亲近，要不还真轮不着你给他生孩子。赶紧走吧，让嫂子自己冷静。我可听说是刚生完孩子的女人情绪激动，容易漏尿。秦玉，你可别气他，他这要尿裤子了，还让不让爸爸我吃晚饭？走。我们婚姻就像那锅我煮了许久的汤，我以为是在为爱情煲煮，却不知它早已和别人分享了汤里的所有精华，只留给我一遭冰冷的灰烬。喂，老婆，你晚上想吃点什么？晚点给你带回去。我好像得急性乳腺炎了，你能不能回趟家把我送去医院，或者你在家看下宝宝，没去也行。江南，你有完没完？我好心打电话问问你，你还给我蹬鼻子上脸了。许昕都被你恶心的吃不下饭了，幸亏有我喂他，才勉强吃上几口。你现在还想装病，把我给骗回去？没有装病。喂，不是，你有完没完？你们这帮已婚妇女是不是就喜欢疑神疑鬼，非得有了老婆就得放弃兄弟是吧？我和秦玉要真有什么，还能有你什么事儿？简直不可理喻！你能不能有点男人出息啊？楠楠，哥哥明天就回国了，惊不惊喜？你和秦玉还好吧？哥，我想把他抱出去睡吧。好，那我先把他抱出去。老婆，你醒了？你说你真病就直说嘛。今天一大早邻居说你被救护车拉走，你吓得我赶紧就过来了。老婆，
我给你买了你最爱的蟹粉小笼包，你趁热吃吧。怎么样？还是老公好吧？昨晚要不是我哥帮我叫了救护车，还不知道会是什么下场。你竟然还有脸邀功！雪月，我不止一次和你说过，我蟹粉过敏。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什么？只是忘了，因为不重要。这蟹粉小笼包是许昕最爱吃的，所以在你心里，只有许昕的事情才是最重要的。你瞎说什么呢？那都是哥们儿，欣姐对我也挺好的，怎么你说的我跟她舔狗似的？去年你和客户谈项目，许昕非要跟着去，结果他诬陷人家客户对他眼神色迷迷的，你不分青红皂白，你给人家客户一顿打，公司面临了上亿的损失。方总，你远道而来，我替秦总谢你。不是，你这人看哪了？也是那么色眯眯的。什么意思？就你也配让我看？还看？还不承认？阿玉，这人就是色狼，看我凶还不承认？你胡说八道什么？秦总，你看你就……最后，是我大夏天挺着肚子，跪在人家门口求情，才帮你挽回了项目。我因为林雨早产，我差点就活不下来。这个时候，你这个许昕的好兄弟他去哪儿了？我们结婚了4年，这样的事情已经发生了无数遍。你可以无限次的对他纵容，但是我不能。我真的很累。婚吧。江南，我不就忘了你蟹粉过敏吗？你至于上纲上线翻旧账吗？你至于跟我提离婚吗？啊，是我昨晚是误会你了，可你都这么大人了，你连自己照顾自己都做不到吗？你现在打着抗生素，你害得咱儿子只能喝奶粉。欣欣可都说了，只有母乳才是最健康。你现在这样配当一个母亲吗？我不配当一个母亲。从孩子出生到现在，一直都是我在带。那不都是你应该做的吗？我都没怪你当我儿子的身体，你哪来脸跟我提离婚？好啊，原来是躲在这儿，让爸爸一顿好整。是不是忘了给爸爸过相识20周年的纪念日了？大家都在楼下等着呢。小祖宗，我哪年忘记过咱们的纪念日了？你刚刚说的话，我就当没听过。我还有事儿，你自己好好冷静一下。雪月，我还在打点滴，你要把我自己一个人留在这儿带孩子？生个孩子这么了不起啊？女人就是麻烦。秦月，你要是敢放爸爸鸽子，爸爸就当没你这个儿子了，咱俩绝交。你左手输着液不方便，右手不是好好的吗？那再说了，那谁家不是女人带孩子？没出息样子，磨磨唧唧的，大家都在楼下等你了。刚刚说要跟我绝交，小心爸爸把你屁股打开花。好啊，看在你这么仗义份上，你打呀！哎，好抱着爸爸的裤就掉了。
什么兄弟呀、拉拉扯扯，就是小三嘛。女人活成这样，真是丢人呐！估计是梁家被人做靠噻，不然干嘛受这种委屈啊？我妹妹呢，给我安排江城最好的医疗资源，再配上最好的护工，轮流照顾。好的，江总。谢幕小姐。小姐，我是您的专属营养师，从今日开始负责你的一日三餐。我是您的专属康复师，帮助您最快恢复到最佳状态。我是您的专属育婴师，以后关于孩子的事情，您都交给我就行。楠楠，以后你有任何问题，直接吩咐他们就行。干什么啊？真的这么夸张？哪儿夸张啊？你现在刚生产完，必须要好好休息。啊，你们三个先出去吧。楠楠，那个秦玉他是怎么照顾你的？他好歹也算是个公司总裁吧，连个保姆都不舍得给你请吗？我以前想请来着，但是他说什么人心隔肚皮，怕别人照顾的不尽心，还说要帮我一起照顾孩子呢。他帮你照顾孩子，现在他人呢？不是要陪你吗？陪我？从我生孩子到现在，孩子都快100天了，他连孩子的一块尿布都没换过，整天和许昕他们在一块私会。这个王八蛋！楠楠，不管你做什么决定，哥哥都无条件支持你。那你输完液了，哥带你去吃好吃的啊！楠楠，这是哥新投资的商场，今天刚开业。等会你想吃什么随便点，哥今天给你好好补补啊。这个不错，适合你。这都是咱们秦哥的功劳啊！小心点说话，别被他家的黄脸婆听见，到时候也为你们3个吃尿布。昨天要不是看在秦哥的面上，我早就骂了。那个没爹没娘的孤儿，根本就配不上我们秦哥，有什么资格在我们面前摆脸色？就是，还好意思拿帮秦哥挽回项目说事儿，用得着他挽回吗？咱们秦哥背后有神秘大佬相助，就看不惯江南这种自我感动的玩意儿。不过我好像听江南提起过，他有个在国外做生意的哥哥。这年头啊，一个刷盘子的都敢说自己是饭店老板了。要我说啊，他哥就是一个臭脸垃圾，是国外丐帮的董事长。唉，我就搞不来江南那套龙须作假。我会说我家秦玉好大儿刚刚给我买了3000万的首饰吗？这才叫货真价实啊！哎呀，当爹的宠宠儿子应该的。别说爸爸没帮你哄老婆啊！那把这个4瓶耳环带回去给江南，跟以前一样。这个秦玉真气死我了，他居然在背后这么说你。当年要不是你给他资金，让他白手起家，他能有今天吗？我当时为了他的自尊心，也拿我的身份成为他的天使投资，但是没想到我最后收获的是他随手送的礼物，还
还是许昕不要了赠品。哥，你帮我把给秦玉的头子都称。好，我进去换衣服了，都不许偷看啊！谁稀罕呀？哎呀，怎么了？我这拿不上，过来帮忙。哎，先生，我们这儿不允许男士进入女士一间的。哎，我作为顾客都没说什么，你在这多管什么闲事？奶奶，这你也能忍得了？哥，这家商场的监控视频有录音功能吧？你放心，监控都是国内功能最齐全的，他们说的话一个字都落不了。只要你想要，哥随时给你调取。秦玉，希望你不要后悔今日所做的一切。你好，一共35000元。刷我的卡，他今年的内衣我都包了。说什么啊？今日本店开业酬宾，任意抽取问题回答就能在店内任意免费带走一件商品，几位看有需要吗？回答问题，那不就是说真心话吗？听着还挺好玩的。喜欢吗？爸爸给你抽一个。第一个问题，请问别人为你做过今生最感动的2件事是什么？这第一件事，就是他妻子生孩子难产那晚，就是因为我说我感觉孤独，他10分钟就赶到我身边，陪了我一整晚。原来那天我躺在产房，又疼又怕，死活都联系不上秦玉的时候，他却在和许昕卿卿我我。这第二件事啊，也是我最感动的，就是秦玉把他和江南的孩子换成了我们自己的孩子。他说啊，孩子还是要放在自己眼皮子底下养才最心安。秦哥，你真这么做？是啊，那又怎么了？当时许昕想个孩子，他自己就不会养，那我身为兄弟帮他一把，有什么问题吗？还得是我秦哥。不过，你跟江南那个孩子去哪儿了？哎呀，别提了。江南当时生的就是个死胎，晦气死，所以我干脆把我们的孩子交给江南养。毕竟养孩子这种事又脏又累，爸爸怎么舍得让你养？可这好像对嫂子不太公平啊！要公平，那得他江南自己有资格才行。一个靠老公养的，我秦哥不让他下堂，就已经很不错了。奶奶，奶奶，我的孩子，哥，我的孩子，他死了。奶奶，奶奶你没事吧？他说什么？他说我的孩子他死了。奶奶，奶奶，原来我一直养着的不是我自己的孩子。老公，你快看，咱们的孩子长得多可爱。老婆，生孩子辛苦了，不过我最近太忙了，可能顾不上你娘俩，以后还得麻烦你来照顾孩子。我一个人吗？我才刚生完。老婆，欣欣说了，照顾孩子得当妈的亲力亲为才最好，要不然容易影响孩子的早期心理。他可是我好哥们儿，那还能害我们吗？当时我体谅秦玉工作繁忙，又考虑到孩子，所以忍下委屈，什么都没说。在我坐月子的1个月里，我强忍痛苦，忙上忙下的照顾孩子，哪怕喂奶疼得我直冒冷汗，可一想到是自己的亲骨肉，我也无怨无悔。没想到那根本不是我的孩子，我却一直被蒙在鼓里，像个傻子一样给别人做嫁衣。
这都说啊，老婆如衣裳，兄弟如手足。这衣裳可以随便换，手足可不能随便砍。现在多好啊，有兄弟帮着养孩子，还能无痛当妈，还不用自己带孩子，将来还能给我养老。好啊，那以后你就负责貌美如花。哥，我们走吧。就这么放过他们了？放过他们？不可能！现在过去教训，太便宜。我要的是他们生不如死。小姐，江总和律师已经在楼上等您了。这家会所能够保证最大的私密性，您要的商场监控证据也都打包好了，可以判定对方是婚内出轨。孩子送到秦家了吗？送了，就怕秦家不肯收。当初说的好听，真生了又躲得远远，生怕累到他，真是可惜。王律师，江小姐，我刚才路过隔壁包厢，看见里面有点男人在接吻，好像还提到了你的名字，恐怕是……秦月，你以为老娘为什么生你孩子，还不是因为我想嫁给你？你个傻子！你怎么不早说啊？因为我怕你拒绝我，到时候连兄弟都做不成。我要是知道你会被江南抢走，不就早点向你告白了？秦月，我真的很爱你。傻瓜！哎呦，有情人终成眷属啊！要是新建早点摆明心意，还有江南那个穷丫头什么事儿？就是，他得了便宜呀，还卖乖。那次那样欺负我欣姐，秦哥，你可一定得给我欣姐出口气啊！怎么出息啊？哎，明天不正好是你儿子百日宴吗？你干脆就别去了，到时候让江南啊一边应付宾客，一边照顾孩子，累不死他。行，让江南长长教训也好，免得总觉得都是自己的锅，没事就跟我作。来，继续喝。来，做他妈的什么春秋大梦？谁要给他们的孩子搞什么百日宴？楠楠，明天咱们哪儿都不去。去啊，为什么不去？他们不是喜欢玩的尽兴吗？那我就让他们明天在所有人的面前玩个够。哎呦，看看这场地，嘎美的嘞！哦呦，秦太太，你们家这百日宴办的规模也太大了吧！我看江城这有头有脸的人都来了，还来了这么多媒体记者，我看秦总肯定乐坏了吧！哎呀，刚生完就张罗这些，太辛苦了。秦总娶到你啊，真是有福气。这些都是我应该做的。走吧。不亲自安排，怎么选到这好地方？怎么让大家看清那对好兄弟有多刺激？怎么样？小姐，他俩已经引到里面了，估计已经开始了。做得不错，到时候等我哥回来，我会让他。江南，江南，你个没良心的东西，你给我出来！你！江南，你什么意思？你把孩子放到我们家门口，你就不管了是不是？你还是不是孩子他妈？您这话说的，
难道他不是你们秦家的种吗？你们也是他的爷爷和奶奶，照顾孩子，怎么了？江南，你是想让我们给你带孩子是吧？你可别忘了，你是孩子的母亲，你把孩子丢在公婆的门口，那是弃养，是犯法的。当初没怀孕的时候，你们信誓旦旦地说会帮我照顾孩子，可是这10个多月以来，你们有看过我一眼吗？看过孩子一眼吗？我现在也是为了成全你们，让你们享一享天伦之乐，不好吗？哎呀，真是没有天理了呀！哎，大家回头来看看啊，我这孙子真的是命苦呀！这刚出生不久，这亲妈就不管了，我们老秦家真是造了什么孽呀！天哪，秦总的夫人表面上看着贤惠，背地里居然弃养孩子，这是大新闻。儿子都不要了，还好意思办百日宴，在这装什么贤妻良母？江小姐，您就没有什么要解释一下的吗？没有什么要解释的。这个孩子，我不要了。这还是人话吗？亲生的孩子说不要就不要了？哎呀，我的老天爷呀！我儿子怎么就缺你这么一个不负责任的女人呢？真是倒了8辈子霉了呀！大家伙都看看，这是什么人呢？这是啊！江南，今儿够了。阿爷，你别生气，别气坏了身子。江南，你上次嫉妒秦哥和欣姐兄弟情深，把我们赶出去就算了，没想到你心肠这么歹毒，连自己的亲生儿子都能不要了啊！奶奶，妈知道了，你是不是阿玉和欣欣的错，想拿孩子逼阿玉回头呀？哎呦，那你可真是误会了呀！我儿子和欣欣那就是纯友谊，他们2个那是从小光着屁股一块长大的，那就叫发小，那叫哥们儿。他们是发小，是哥们儿。对对。既然他们关系这么好的话，要不然孩子就交给他们带吧，反正您二老也不想带嘛。这你哎呀，楠，妈知道你刚生完孩子，你情绪不好，可是这孩子也不能没有妈呀！你看这孩子还这么小，你就忍心让他变成没娘的孩子呀？你就看在我们老秦家的份上，可怜我们，收下这孩子吧！啊，楠楠，孩子是无辜的呀，爸求你了，你把孩子带回去吧，我们老2口啊，给你出钱出力，绝不让你吃苦了。秦总平时业务繁忙，身边有几个女的倒也正常，为了这点小事儿，连孩子都不要了，这也太狠了吧！秦夫人，2位老人话都说到这个份上了，您还不肯回头吗？回头？我有什么好回头的？江南，你还有没有良心啊？秦哥爸妈都这样求你了，你非要逼死二老是不是？江南，我警告你，在事情闹大之前，赶快打电话给阿玉道歉，然后自己带孩子，我还能帮你求情，让你勉强留在秦家。没错，不然待会儿秦哥知道了，你这么对孩子和他爸妈，一定会跟你离婚。到时候啊，你1分钱财产都拿不到。道歉，必须道歉！道歉！道歉！必须道歉！快道歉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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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必须道歉！道歉！道歉！必须道歉！快道歉！道歉！道歉！快点道歉！秦夫人，您就别再赌气了，赶紧道歉吧。好，我道歉，但是我觉得打电话道歉太没有诚意了，不然我们还是现场道歉吧。天哪，是秦总！秦总，秦总，秦夫人在那边，请问这个女人是谁？你是出轨了吗？秦总，我是谁呀？赶紧滚出去！给我过来，别拍了！别拍了，秦总！
回事？自己儿子的百日宴，让老婆一个人忙前忙后，他倒在这快活起来了，还专门挑隔壁包间，这不是纯纯恶心人吗？什么纯洁友谊兄弟啊！嘿，以后我男朋友敢有女兄弟，老娘阉了他！这算怎么一回事啊？这哇哦！精彩，太精彩了！好纯洁的友谊啊，竟然是在一张床上。唉，你现在还有脸说他们是好兄弟、好哥们吗？老婆，你听我解释。老婆，事情不是你看到那样，你先让他们都出去，等回家我再慢慢给你解释，行吗？不是我看到的那样，那你的意思是说，在座的这么多双眼睛都瞎了？都这样了还狡辩呢？他该不会是想说，他刚刚亲他女兄弟那张嘴不是他的吧？是个屁的女兄弟，明明就是小三，用友谊当挡箭牌，实际上背地里干的都是婊子的勾当。混账玩意儿！亏我们和楠楠说你什么都没做过，那秦家的老脸都让你给丢尽了。哎呀，楠楠呀，今天这事儿确实是阿玉做的不对，可是这家丑不可外扬啊！你赶紧让这些人先出去，别让这外人看我们家的笑话呀！你放心，等回去以后，我一定好好教训他们两个。哎，不是，你们凭什么教育我呀？你们懂什么？明明是这个女人仗着自己生了孩子，处处作威作福，欺负自己的老公。我作为阿玉的好兄弟，安慰一下怎么了？再说，今天就是个意外，我们喝多了，谁还没有个偶尔犯错的时候？闭嘴！竟然敢打我！江南，你生气归生气，动手打人算是怎么回事？这一巴掌我想打很久了，我受够了你们表面上称兄道弟，实际上男盗女娼的恶心称呼。我今天就要让所有人都看看，你们所谓的好兄弟到底是有多下贱，多恶心。江南，你至于吗？我只不过是犯了全天下男人都犯的错而已，而且只犯了一次，你就这么对我，还叫这么多人过来看，你是生怕别人看不到咱家的笑话是吧？就是，而且今天这件事就是个意外，我们又不是天天睡在一起，至于这么大惊小怪？儿媳妇儿，我们家阿玉她性格单纯，她就是一时鬼迷心窍了才犯的错。听妈一句劝，你别把这事儿老揪着不放啊！毕竟你们以后还要过日子的。香兰，阿姨都这么恳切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不就是兄弟间有时候做事过界了吗？你非得闹成这样？意外，偶尔，好啊。那我今天就让大家都看看你们所谓的意外和偶尔是有多频繁。大家都好好看一看，这就是他们所谓的意外和偶尔。我的天啊，谁家好兄弟在沙发上搂搂抱抱啊？嘿，恶心死了！看完这些，我今晚都要长针痒了。太不要脸了，简直是小三中的极品啊！马上给我拍下来，必须让这对狗男女曝光。这些照片从哪来的？你竟然找人跟踪我！你们这么可歌可泣的兄弟情谊，我不记录下来，岂不是太可惜？香兰，少在这阴阳怪气了。就算你全知道又怎么样？说到底，不被爱的才是小三。我和阿玉是真心相爱的。再者说，我还没抢你老婆的位置，你急什么？哇哦，那我可真是要谢谢你了，许昕。当初我刚和秦玉在一起的时候，他所有的兄弟里，就你叫的最好，叫的最欢。
来给大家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女朋友江南。好。可以啊你，这么好看女朋友，让你给摊上了。你是上辈子拯救世界了你。我告诉你啊，你可不允许欺负她。我当然不会了。口头说说算什么？你得发誓，能和江南这种级别大美女在一起，那是你修了8辈子的福。行，我发誓，行了吧？行吧，来，一起。等我们真的结婚了之后，你那恶心的占有欲就不愿意了，开始每天在我们的生活里刷存在感。说白了，你不就是想当婊子，但是又放不下兄弟的这个称谓吗？动。启明，你说句话呀！江南，我承认，我跟欣欣在处理关系的时候确实没注意好分寸。你说我出轨，我也认了。但你能不能有什么事冲我来，别羞辱欣欣行吗？女人何苦为难女人呢？你现在知道，她是一个女人了。哎呀，儿媳妇儿，你看你这吵也吵了，骂也骂了，应该消消气了吧？你看阿玉不是都给你认了错了吗？你又何必揪着不放呢？这是啊，儿媳妇儿，这阿玉和欣欣啊，她都退一步了，再这么闹下去，对谁都不好啊！这，江南，你看看你，为了你们女生这些争风吃醋的事儿，把我们秦哥家折腾成什么样？江南，我劝你啊，现在赶紧收手，不然待会儿我秦哥生气了，你哭的地方都没有。你们几个哪来的脸说这种话？看看这些照片，上面哪一张没有你们的存在？你们是一边看着许昕和秦玉在一块乱搞，还一边舔着脸说让我不要争风吃醋。秦玉真是交了包好兄弟。就是，你们几个算什么好东西？刚刚还不要脸的说这对狗男女是好兄弟，现在转头就劝人家原配要大度了。哼，要我说呀，他们俩出轨，还就是帮凶。哼，还帮着小三说话，怕不是你们几个男的都跟他有一腿吧？行了，江南，你赢了，行了吧？你要是再闹下去，别怪我翻脸不认人。什么？翻脸？正好。老娘早就想跟你离婚了，老娘早就想跟你离婚了。离婚协议书，江南，你脑子有病吧？就因为这点小事，你要跟我离婚？少废话，赶紧签字。江南，短短2天，这已经是你第2次跟我提离婚了。我警告你，有些手段用多了可就没意思了。我跟许昕是从小一起长大，难道你非要看着我跟他绝交你才满意吗？你跟许昕以后是什么关系？想要怎么样，和我一点关系都没有了。你们以后是想亲嘴儿也好，上床也行，想做什么就做什么，并且这个孩子我也不要了。从今往后，你们爱谁养谁养。什么？这孩子可是你亲生的，你说不管就不管了？你们两个夫妻吵架，别把气儿撒在孩子身上啊！那孩子还小，他是无辜的呀。江南，我知道你还在气头上，说的都是气。刚刚离婚的事情，我就当你没提过。今天发生的事情，我也可以给你补偿。但不管怎么说，你也不能拿孩子开玩笑。我没有在开玩笑。我的意思是说，这个孩子以后和我一点关系都没有，并且我不会给他1分钱的赡养费。晴岚，你也太没良心了吧！这孩子好歹也是从你肚子里爬出来的，你说不养就不养，凭什么？江南，我承认是我没有管好我自己，但这跟孩子没有半毛钱关系。你忍心看着孩子没有母亲吗？我有什么不忍心的？又不是我的孩子。江南，
你身为孩子的母亲，怎么能说出这种话呢？你心里就算有再多的气，你也不能说孩子不是你的吧？就是，为了争风吃醋，竟然连自己孩子都不认，你也太过分了吧！你还好意思指责欣姐跟我们秦哥？跟这点事儿比啊，你弃养孩子才是真正的丧尽天良。我算是看明白了啊，他今天唱这么大一出戏，根本目的就是为了找借口好不要孩子。世界上怎么能有你这种母亲？我呸！佩服啊，我太佩服了，我真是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多不要脸的人凑在一起。既然大家都想知道我为什么不要孩子，那我就让你们看看。这第二件事，也是我最感动的事，就是秦玉把他和江南的孩子换成了我们自己的孩子。他说啊，孩子还是要放在自己眼皮子底下养才最心安。秦哥，你真这么做？是啊，怎么了？江南当时生的就是个死胎，晦气死了，所以我干脆把我们的孩子交给江南养。毕竟养孩子这种事又脏又累的，爸爸怎么舍得让你养呢？什么？这个孩子不是江南的，而是许昕和钱玉的种。我去，这原配孩子去世都已经够难受了，他不仅不说出真相，还理直气壮把小三儿的孩子给原配养，这还算是人吗？人家原配遇见你们这两个畜生，真是倒了8辈子的血霉。不可能，你怎么会知道的？因为你们当时恬不知耻炫耀的时候，我就在门外，我清清楚楚的听见你们把我的痛苦当笑话讲。你知道我有多心痛吗？你们知道我有多恶心吗？100天，我的孩子整整去世了100天，就是因为你们瞒着我，我无法为我的亲生骨肉进行悼念，我还要忙上忙下的给别人的孩子喂奶换尿布，我凭什么要养他？还不是因为你生了一个晦气的死胎，阿玉都没有责怪你，还把我们的孩子让你养，体验当母亲的感觉，有什么可不知足的？让原配养小三儿的孩子，还这么理直气壮，这两个畜生怎么还不下地狱啊？人家原配知道孩子去世的消息就已经很心碎了，你们两个居然还道德绑架人家，你们还是人吗？看我不拿东西砸死你们两个狗男女！你们要干什么？你们疯了吗？死渣男，去死吧，你婊子！大垃圾，败类，畜生，臭不要脸！不如欣欣，有我在，你别怕。阿月，我每天看着你喊其他女人为老婆，孩子在别人的怀里，我已经很痛苦了。我甘愿做你一辈子兄弟，只要能每天看见你就足够。可江南为什么要步步紧逼？他非要看着我被打死才开心吗？住！你们都给我住手！江南，所以这一切你早就知道。今天这场百日宴，从头到尾都是你设计好的一场局。对，而且我还可以告诉你，这个宴会厅是我找的，这个房间也是我找人带你们去的，所有的记者和宾客也都是我特意请来的。我就是想让大家看看，你们都做了些什么样的好事。江小姐，您放心，我们这里拍的最高清的视频，保证明天一定让这对狗男女送上热搜第1。没错，明天我就让我们公司的营销号全部上阵，这种畜生就活该被唾沫星子淹死。感谢各位的出手相助，你们放心，我江南知恩图报，新闻一旦爆出，我一定会给你们市面上最丰厚的价格。江小姐果然大气，谢谢江小姐，这就是我们维护正义应该做的。江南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你不帮着控制舆论，还火上浇油。你知不知道这种新闻会对公司的股票造成多严重的后果？现在知道肉疼，那你有没有想过，当我得知我养的是别人的孩子的时候，我有多心疼？你们都给我听好了，我秦玉是辉南集团看中的人。如果你们敢把今天的事情放到新闻上，我保证你们不会有好下场。
喂，江总，小姐的计划成功了，集团这边也已经撤销了对秦玉公司的一切投资。好，备车，我现在就要去赶云烟，接我妹妹回家。辉南集团，他该不会说的是那个掌握着整个江城经济命脉、业务横跨国际的辉南集团？听说他们只投资1000亿级别以上的大项目，这秦玉竟然能拿到辉南集团的投资，真是没天理。江南，你看见了吗？你精心布局的一切，我一句话就变成了笑话。我知道你今天闹这么一出，就是想拿养孩子和我出轨这件事当做筹码，想让我对你多一点关注。好，我保证以后每周都陪你吃一次晚餐。但是我警告你，秦家的声誉不是你拿来争宠的工具。如果你要是再胡闹，别怪我翻脸不认人。江南，我劝你还是放聪明一点。阿玉能拿到辉南集团那位神秘大佬的投资可不容易，要是因为今天的新闻出了什么差错，你的那点小心思可就彻底玩脱了。没错，到时候别说是让秦哥关注你了，你就算跪下磕100个响头都不够赔罪的。秦玉，我发现你好像并没有懂我的意思。你的那些施舍可怜关注我压根儿就不在乎，我不稀罕。我要是你身败名裂，这辈子都翻不了身。诸位，只要你们能够将今日之事传播出去，闹得越大，我江南向你们保证，你们不仅不会有任何的后果，而且你们还会得到辉南集团的嘉奖。江南，你这种欲擒故纵的把戏到底玩够了没？就你还想让我身败名裂？你一个家庭主妇连工作都没有，没了我你连活都活不下去。我要是出什么事儿，你也一样不好。真不知道阿玉会娶你这么个惹事精，明明刚才已经给了你台阶，还不消停。不就是让你照顾孩子吗？大不了回头我让你再生一个自己不就行了？哦，那你还真是给了我一个天大的恩赐啊！怎么样？你现在知道我心界有多大度了？你还不赶紧见好就收？没错，江南，赶紧的让那些记者都滚蛋，并且保证不会对外透露半个字，不然你就别怪我真的跟你离婚，让你净身出户。净身出户？就你那小破公司，市值加起来都没有我成人礼的一件礼物贵。你那点臭钱，我看不上。说什么呢？江南，这装什么呢？18岁成人礼，咱们几个谁不知道？你就是一个没爹没妈的孤儿，你还摆起货来？没错，你不会假装以为自己是富二代就能让秦哥高看你一眼吧？得了吧，还富二代？谁不知道他刚跟秦哥在一起的时候连学费都交不起？要不是秦哥可怜他哪有现在富太太的日子？富太太，好日子，太搞笑了。你们知道结婚4年，秦玉每个月给家里多少的生活费吗？3000块钱，我省吃俭用，精打细算，到最后差点连吃饭的钱都没有。要不是我有点家底，可能还真要被你饿死。3000块怎么了？那也是真金白银，给你个废物穷，那是绰绰有余，你还不知足？江南，这人穷啊，就得夹着尾巴过日子。我儿子照顾你照顾了这么多年，你不感谢就算了，怎么还不知足啊？就是啊，你要是真有钱，这些年也没见你拿出来帮帮我儿子呀。我们秦家怎么养你这么个白眼狼啊？阿姨，您别生气了，没听说过吗？这越穷的人啊，就越没良心。我最后一次警告你，如果你想继续留在秦家，让我给你口饭吃，就消停点，否则我明天就把你赶出秦家，让你上京要饭吃。
我看明天要上街要饭的人是你。楠楠，他们有没有对你怎么样？有没有受伤？放心，我没事儿，不过是听了几声野狗乱叫，就当是饭后消遣了。师哥来了，让他们脏了你的耳，没事。不是你什么人啊？从哪儿冒出来的？这么关心啊，还又搂又抱，怕不会是江南在外面长的小白脸吧？阿玉，难怪他要害着，原来啊，早就是在外面有了野男人。什么？好啊，你个不知检点的贱蹄子，你竟然在外面养小白脸儿！你行啊，江南，你刚才义正言辞带着一帮人抨击我们俩，原来是自己攀上了高枝，急着把我给甩了。即便我跟许昕不清白，但你婚内出轨，你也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你个小白脸敢打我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你信不信我现在就让你从江城？行行，老子忍你很久，但你让我从江城消失，你也配？还有，我告诉你，你自己下界，就别往别人身上泼脏水。我是江南的亲哥哥，江时夜。阿玉，你没事吧？你是江南他哥？你不是一直在国外吗？我婚礼你都没参加，你现在怎么回来了？想让我参加你的婚礼，这你也配？当初楠楠执意要嫁给你，我不同意，给了你5年的时间做考察，没想到你这么快就严刑逼供，你还想糟践我妹妹，你配吗？你是江南亲哥又怎么样？不过就是一个在国外洗盘子的臭屌丝，装的像给江南出头的样子，实际怕是在国外混不下去了，来秦家蹭吃蹭喝的吧？差点忘了你了是吗？我不打女人，但你是例外，因为所有伤害我妹妹的人都不是人。阿玉，他们也太过分了吧！一堆穷酸货，不知道吃了秦家多少饭，花了你多少钱，现在这么嚣张，竟然敢打起主人来！你们兄妹吃我的喝我的，如果不是我们秦家帮你们那么多，你们都不知道去哪儿要饭去了。你们凭什么这么嚣张？就凭我江时夜，能以辉南集团总裁的名义，让你的公司在行业内封杀。啊，江南的哥哥是辉南集团的总裁，那个跺跺脚就能让江城颤3颤的大人物。嘿，秦玉这个畜生，这下算是踢到钢板了吧？刚刚自己还担心被辉南集团撤资，结果没想到江南他哥就是总裁，这就叫非欺者百财不入。你们有没有搞错？就他，辉南集团总裁，简直放屁！他就是在国外给人刷盘子的2等公民。江南，你脑子有病！你哥也有病吗？装有钱人装上瘾了是吧？穿了一身不知从哪买的名牌假货，还真把自己当有钱人了。一堆穷鬼！你们要真的这么有钱，江南至于看得上阿玉吗？江南，到现在了，这场戏你到底要唱多久？先是让我和欣欣在所有人面前出丑，又放出那么多照片和视频出来，现在连你亲哥都要配合你演戏，你是短剧看多了吧？装什么霸道总裁啊？唉，你还真是听不懂人话呀。不过没关系，你可以不信，但是今天过后，你们整个秦家将会在江城的商业版图里消失。我好害怕，消失，封杀，天良秦破。江南，搞不搞笑？你以为在拍短剧呢？来呀，
风山，你倒是疯了！哎，不好了，秦总，不知道为什么辉南公司突然撤资了，咱们的股票一下跌了50%啊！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阿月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辉南集团撤资了，竟然真的撤资了！什么情况这是？怎么可能？怎么会撤资？没想到江南的哥哥一说完，辉南集团真的撤资了。难道他真的是辉南集团的总裁？哼，不管是不是真的，这对奸夫淫妇都是活该。不可能，他绝对不是什么总裁，绝对是你们两个耍的花招，对不对？楠楠，你想怎么处置这两个人渣？这对狗男女，没必要我费尽心思处置。我只希望以后他们从我的世界里彻底消失。没听见大小姐说什么吗？还不快动手！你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放开！哎，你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大家都来看呢，欺负老人！你放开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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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我们江总说了，以后不许你们踏进这家酒店半步。哎呀，这算是怎么回事吗？我孙子好好的百日宴，怎么就办成这个样子了？哎呀，老婆子，这辉南集团说撤资就撤资，这江南的哥哥不会真的是什么大人物吧？叔叔，你说什么呢？这江南就是狐假虎威，这你们也信？你们看，现在咱们秦家的百日宴已经上了热搜第一，辉南集团那位神秘大佬肯定是看了这条新闻才撤资的。江南肯定早就料到会这样，所以故意打了一个时间差，故意骗我们的。竟然是这样，江南这个女人果然是心肠歹毒。这个江南肯定是发现自己欲擒故纵的手段玩脱了，害怕秦哥找他麻烦，所以才让这些演员保镖把我们赶出来，简直太过分了。江南，你给我等着，等我忙完公司的事情，我要让你跪着也进不了秦家的门。楠楠，都怪哥，这些年我一直忙着海外的工作，却忽视了你，让你真的对人家手底下受欺负这么多年。好啦，哥，这怎么能怪你呢？要怪也怪我自己。当时太年轻了，太相信爱情，就眼毛先瞎了。我总相信秦玉和许昕他们会有所收敛，结婚之后应该不会像之前那么过分了。但我却忘了，人的本质永远不会变的。楠楠，你放心，哥已经给你找好了整个江城最好的离婚律师，我保证，一定让秦玉净身出户，让他把这些年亏欠你的全部还给你。好了，别想这些不开心的了，走，哥哥带你去吃最好吃的，走。走吧。欢迎江总，欢迎大小姐。哥，你这排场也太大了吧？这算什么？这都是最基本的。你放心，今天哥已经把整座商场全给你包下来了。今天你看上什么，咱就买什么。哥，我也用不了那么多东西吧？好了，第一家的话，咱先从那家手机店开始，走吧。来，把你们店里所有的手机、电脑、平板全部给我包起来，我都要最新的。是。哥，
理由受戒。你这个都是5年前的款式了，太老了，根本不符合我妹妹的气质，丢了。哦，都说包治百病，走吧，下一站爱马马。把你们店里所有最新款的包包、首饰，全给我包起来。是。哎呀，哥，真的痛！啊，真的好痛啊！啊，我痛啊！哥，我们这是买了好多东西。哥就问你，爽不爽？太爽！那不就得了？接下来，最后一站，哥带你来个大变美人儿。走。哇哦，江小姐 ，perfect！ 哥，我这样是不是穿着太年轻了？要不然我还是换一套吧。不，就这套，简直完美。楠楠，这才是你原本应该有的样子。是啊，这才是我原本应该有的样子。之前的我，被婚姻蹉跎的太久了，我都忘了，原来我是长成这个样子的。现在，是时候该回归真正的自己了。没关系，一切还都不晚。你不是要回归自我吗？走，哥带你去个地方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上课快迟到了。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没想到这里还是这样，一点都没变。哥，你怎么突然想着带我回学校了？这不是带你出来散散心，回忆回忆以前的青春吗？我去接个电话。这道题不是我当年参加数学竞赛得冠军的那道压轴题目，为什么没写答案啊？我记得这里应该是先这样，最后的答案是3又5分之根号3。是你？哎，我记得你之前一直在海城发展，怎么突然来江城了？江城最近的高新技术产业前景不错，为了拓展新业务，所以我就回来了。不过这么久不见，你还记得我这个老同学啊？当然记得了，怎么可能会忘了？当年国际数学竞赛，我可是差点输给了你呢。国际数学竞赛现在已经来到了最终的决赛阶段，这最后一题将决定2位究竟谁才是本次竞赛的冠军获得者，请大家拭目以待。这里如果硬着头皮用贝勒公式就太慢了，不行，我得先对函数进行降幂处理，再进行求导，
这样最后的答案就是315分之刚好3。比赛结束，让我们恭喜江南同学获得本次数学竞赛的冠军。谢谢学校和老师们的栽培，我一定会更加的努力，为华夏在数学领域的发展不懈奋斗。只是当时年少时立下的梦想，随着时间的流逝，还是败给了现实。我倒不这么觉得，其实只要你想，无论什么时候都可以重拾梦想。你是说？哦，我在江城建立了一家公司，目前在做南风 AI 大模型的计划。我衷心的邀请你来为我们提供技术支持，担任总裁的岗位。南风 AI， 我怎么好像听我哥提起过？我说我哥今天怎么突然把我拽到学校来了？原来你们早就串通好了。为了招揽人才嘛，难免会用一些特殊的手段。怎么样，你愿意吗？回想起来，我也不是从一开始就甘心困于婚姻和家庭。刚和秦玉在一起的时候，我为了支持他，帮助他的公司搭建了整个运转系统，成功了。可是在产品上市不到1个月后，他就以我需要兼顾家庭为由，将我剔除了核心研发团队，最后更是因为怀孕直接将我开除，说是让我安心养胎。现在想起来，秦玉欠我的实在是太多了。好，我答应你，不过我还有一个条件。你说。就是除了薪资之外，我还需要掌握20%的股权。没问题啊，只要你愿意担任总裁，不管是股权还是薪酬，我都保证你满意。欢迎加入云山科技。老同学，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哎，王总，辉南集团撤资只是一时的，您要对我们公司有信心啊！我们公……张总，您听我解释啊，那些新闻都是莫须有，是敌对公司故意抹黑我们的。魏总，我们的资金只是暂时出点小问题，但产品都是过关的呀。我还在谈业务，能不能管好孩子？啊，我没吼您，你可……江南，我有没有说我在家里给我看好孩子？我去打扰。好啦好啦，不哭了不哭了。老公，孩子刚睡醒，有点闹觉，我马上就把他哄好。差点忘了，江南根本不在家。都怪他，要不是他，公司的股价也不至于跌这么多。我倒要看看，他到底能撑到什么时候才肯回来道歉。哭，一天到晚除了哭，你还知道干什么？吵什么吵？正在打游戏了，再吵，娘娘都上不了饭了。哎，快上啊！干什么？这都什么时候，你还打游戏？
你没看到孩子都哭成什么样了，你都不知道管管？还有这满地的外卖和垃圾，你就不知道收拾一下？你才来我们家3天，我们家都快成垃圾堆了。月，你消消气，快消消气，别生气了。月，你消消气，这从小到大，我什么性格你又不是不知道，这照顾孩子、打扫卫生这种事，我哪做得来啊？要我看，就该是江南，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，非得闹这么个幺蛾子。他闹这么一出，害得公司都没办法正常运转，到时候他就回来跪上3天3夜，我都不可能原谅他。他捅了这么大篓子，哪还有脸回亲家？依我看啊，他现在肯定在哪个街道犄角旮旯，正后悔呢。算了算了，哎呀，先不提他，他以后我们慢慢再收拾。现在当务之急，我们是要想怎么挽救公司啊。怎么？难道你有办法？那是，也不看看爸爸我是谁，也就是资金嘛。就算没有辉南集团帮忙，我们也可以找别人呀，比如说富家。你是说海城的富家？那可是全国首富。你还能跟他们家搭上关系？你怎么不早说？之前嘛，是有点困难。不过最近富家准备在江城开展新的业务，我表叔被任命为分公司的经理，他话语权可高了。有他这个人脉在，我们想解决资金问题，那不是轻而易举。太好了，有了资金在，公司就能稳定住局面。等过2天舆论平息，江城的各大公司肯定抢着跟我们合作，到时候江南橙子都悔青，指不定要怎么跪下来跟我们道歉。儿子，哎呀，儿子，妈给你煲了汤，趁热喝啊。这汤里边怎么都乱成这样了？满地的垃圾，这跟猪圈一样的。你们两个是怎么坐得住的？这孩子都哭了，你们也没人管呐。行了啊！哎呦，这怎么还吐奶了呢？怎么了？还怎么了？这孩子都吐奶了，都没人管。欣欣呀，你可是孩子的亲妈，你就不能帮忙照看照看，帮他拍拍奶嗝吗？哎呀，少说两句，听耳朵都起茧。孩子又不我生的，我才……什么？你看你说的什么话呀你？谁管谁管，不行让阿玉来带。那怎么行呢？我儿子一个大老爷们儿，怎么能干这些呢？那你管不就行？哎，你阿玉，看我光打通表叔那层关系就已经够累了，能不能别让阿姨因为这些鸡毛蒜皮的事来烦我？你说什么？鸡毛蒜皮？这孩子要是再不管，那就出事儿了。以前江南在的时候，那行了妈，那江南是江南，欣欣是欣欣，能比吗？再说了，咱们家现在面临这么大危机，还不都是江南搞的鬼？你怎么能拿他贬低欣欣呢？那这孩子你们就不管了？这不是有您的吗？这段时间您就多操点心，等公司稳定住情况了，我再找人照顾孩子，让您享清福，好不好？可是这……怎么了？金总，不好了！咱们公司的人一听说资金出了问题，现在都在收拾东西走人，拦都拦不住。什么？妈，公司有急事，我先去处理。孩子跟家就麻烦您照顾。哎，不是，哎，等等，你别走啊你！我也回房间休息了，没事别吵。哎，不是，你们这，哎呀，这怎么最后还都落我身上了呢？
谁让你们走的？你们经过同意了吗？啊！给我站住！秦总，现在公司面临这么大的舆论，辉南集团又撤了资，您现在连工资都发不出来，我们不走，等着喝西北风吗？就是，再说了，在你这种辜负老婆的渣男手底下工作，我都嫌丢人。我呸！秦总，您自求多福吧。你们这帮人听风就是雨是吧？谁告诉你们公司发不出工资的？辉南集团撤资只是一时的，新的资金来源我已经找到了。你们现在这样擅自离职，这是违法的，知道吗？可是秦总，现在的问题不只是资金，我们的语法系统出现了非常严重的技术 bug， 根本没法运转啊！说什么？系统底层框架已彻底瘫痪，无法运转，无法运转。怎么回事？你们都是吃干饭的吗？有 bug 不会修？如果是一些简单的 bug 还好说，可这是系统自己的内部 bug， 只有搭建系统的工程师才能解决。那还不赶紧把他给我叫过来！可是搭建系统的是江南姐啊。当时江南姐刚搭建完框架就回去生孩子了，后期系统一直没人维修，问题一直堆积，所以崩塌了。江南又是江南，没了他公司运转不了了吗？你们一个个可都是计算机专业的高材生，难道还不如他一个家庭主妇？一群废物！我就不信了，这么一个简单的问题，非得靠他解决吗？都给我看好了！系统开始运行，正在运行。看到了吗？这就叫警告！警告！系统运行失败！系统运行失败！怎么可能？又是这样，我还真以为他能力挽狂澜呢。江南姐当初怎么能看上他呀？哎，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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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们好，走，你们都走。等公司拿到资金，成为行业龙头的时候，你们就是求着我，我也不会要你们。秦总，您消消气，大家也都要养家糊口，您理解一下。你到底哪边的？你别忘了，你可是我的助理，我命令你，现在就把江南给我叫来。之前的事情，只要他肯认错，可以既往不咎。但现在他把公司搞得一团糟，他别想着当缩头乌龟。秦总，那我应该是叫不回来了。一来，我也要辞职。你说什么？秦总，您先别着急，先听我把话说完。这二来，就是江小姐已经到隔壁公司任职了，应该是不会再回。隔壁公司任职？A 小组处理好前端代码，保证数据搭载的基础安全。是。B 小组把已经搭载好的神经网络语言大模型进行输入。是。C 小组做好运行维护，尽量不要出现任何卡顿的情况。是。好，就是现在，开始运行。是。运行成功。哇！成功了，江总，我们成功了！太好了，这套南方 AI 模型的搭载成功，突破了过往模型的限制。问世之后，肯定会震惊全世界的呀！对呀，不愧是江总，江总实在太厉害了。好了，你们别再恭维我了。这个产品能够成功，是我们家族每一个人的努力。这样，今天晚上我请大家吃饭。哇！江总。江南，你给我过来！江南，你给我过来！秦玉，你不在公司好好收拾你那些烂摊子，来这儿干什么？你还好意思问我？就因为你，家里和公司乱成一锅粥了。
你不赶紧滚回去给我解决就算了，还敢到别的公司打工？不然呢？我不工作，难道给你的小三儿还有他的孩子当老妈子吗？江南，你就别装了行吗？你在这儿能干什么正经？你无非就是扫扫地、收收垃圾。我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现在赶紧滚回去照顾孩子，然后给欣欣道歉，或许我还能原谅你，让你继续做你秦太太。给我走！哎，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放开江总，别动手动脚的！放开！江总，你没事吧？不是，你谁呀你？竟然敢对我们江总动手动脚的！我想起来了，他是江总的前夫，之前上热搜那个。我当是谁呢？原来是你这个渣男啊！你还好意思回来找我们江总？我揍你啊！江总，你们这些当保洁的还搞职场那一套，说出也不怕被人给笑话。我告诉你，这是我们家的事儿，你们别瞎掺和。是富少的车。自家。据我所知，江小姐已经准备跟您离婚了。你怎么来了？我听说你下班了，所以过来接你。不知道江小姐愿不愿意与我共进午餐？我去，这也太浪漫、太幸福了吧！是啊。你看，你又是哪来的小白脸？江南，我还在这儿站着呢，你就跟这男的勾勾搭搭，你要不要脸？秦玉，我想你是误会了，我和他就像你和许昕一样，都只是好朋友、好兄弟而已。行，我明白了。江南，这又是你欲擒故纵的手段之一是吧？你是看起诉离婚之后我没什么反应，就故意找小白脸来吸引我注意力。不是，这男人哪来这么大自信？对呀，脑回路有毒吧？江总碰上你这种人，真是够倒霉的。就是。所以你怎么想？傅少，我今天晚上约了他们吃饭，给他们庆功，不然我们下次再约。没关系，不冲突。他们的晚宴我已经安排好了，等下有人会来接他们。而这辆是专属于你的。专属座驾！天哪，我这太幸福了吧！那我去恭敬不如从命了。行。谁让你们走的？哎！干嘛？你想干什么你？前面修路哦。你想干什么？江南！好漂亮的餐厅啊！这是你特意准备的呀？喜欢吗？你这怎么还开小灶呀？要是让小姚他们知道了，肯定说你偏心。你可是公司最重要的人才，当然要重视。听说你已经彻底攻克了南风 AI， 恭喜！职责所在而已。你准备了这么多，花了不少钱吧？为了你，一切都值得。你这话说的怪怪的，有什么值不值得的？既然你请我来做技术顾问，我肯定不能让你失望啊。看来我没有看错人。3天后，富士集团将会举办一场招标会，
主要是为了南风 AI 寻找一些上下游的企业。到时候我希望你做一些负责人，前来参加。当然没问题了，你放心，事关南风 AI， 我肯定让招标会圆满举行。你好，结账。好的，那您之前预定的蛋糕和小提琴演奏都要取消吗？先取消吧。有些事急不得，我已经等了4年了，不再多等了。江南，你还真是翅膀硬了，我倒要看看你能撑到什么时候。谁在鬼叫？那些日子不再有，许仙，一生情，一杯酒。你干什么？我正在吃饭呢，你嚷嚷什么？吃饭？你管跟这几个不三不四的人一起叫吃饭？芊芊，那我们先走吧。哎，你们去哪儿？秦玉，你管的也太宽了吧！我和我几个好兄弟在这聚一聚，怎么了？发什么疯？现在家跟公司都成什么样了，你还有心思在这儿吃饭？我问你，你不是说你表叔能拿到附加资金吗？钱呢？我现在连个钱的影子都没看到。你急什么急啊？婆婆妈妈的像女人似的。放心吧，我已经托我表叔完成了。喏，富氏集团招标会邀请函。富氏集团招标邀请函怎么样？够意思吧？我可听说这次招标会的负责人是辉南集团的大小姐，只要我们在招标会上跟她解释清楚，再得到富氏青睐，到时候2家公司一起投资，还愁我们公司没钱花。太好了，还得是你靠谱。不过，咱们公司现在产品系统出了问题，会不会对咱们参加这次招标会有影响？放心吧，有我在呢。你可别忘了，我以前专业可是计算机专业，这种小问题我不是分分钟就解决。真的吗？那靠你了啊！放心吧。等咱们公司重返恢复，我一定要让江南那个贱人看到惹了我会是什么样的下场。不愧是富氏集团，一个招标会办得都这么豪华。毕竟这是富氏集团在江城第一次开展业务，不然怎么会请辉南集团大小姐来担任这次负责人？听说这次的招标会，富氏集团的太子爷都十分重视。那待会儿咱可得给人留一好印象，公司就值这笔资金呢。车牌号5个8，是你们不会做的就是那位负责人吧？恭迎贵宾莅临。你们怎么在这儿啊？江南，江南，这可是富氏集团的招标会，你来干什么？还能来干什么？肯定是知道我们在这儿，所以特地想过来让我们原谅他。江南，前2天你不是还很会装吗？怎么了？现在是吃不起饭了，才想起来跟我低头认错？秦玉，你脸皮厚的程度真是刷新了人类的下限呀！也对，怪我没有好好检查参会名单，竟然让你们2个恶心的东西混了进来。
什么参会名单？少在这演，说的好像这招标会的负责人是你一样，省了几个月的口粮，租了辆豪车，穿了套礼服，你就以为自己是大款了？江南，你认错就要有认错的态度。这场招标会事关我公司的未来，不是你能随便捣乱的。赶紧给我滚，回家我再好好收拾你。就是，赶紧滚吧！这招标会可是需要邀请函的，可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进，是吗？好好看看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邀请函？这邀请函我可是费了好大功夫，你怎么会有？说完了吗？我还着急参加招标会呢，毕竟这场招标会没有你们可以，但是要是没有我的话，恐怕还真开不下去。什么？阿月，你开的也太嚣张了吧！好他个江南，为了吸引我的注意，竟然追到招标会上。行，我倒要看看他还有多少花招。秦叶，你快看，今天这场招标会来了好多互联网行业的头部企业家。这场招标会果然是来对了，别说和富士集团、威南集团和大少县了，就是和这里随便一家企业合作社，那都是可遇不可求。怎么样？现在知道我的厉害了吧？这种地方可不是江南那种穷三货配来的，我估计啊，他的邀请函8成就是假的，要不然他怎么这么半天没看见他的人影？他以为在门口装装样子，我就能原谅他，没想到却打空了算盘。说实话呀，他要不弄女人那些小动作，我还能大度容他做个小，给他一个照顾孩子当保姆的机会。可是现在他不对着我刻意摆个头，我是绝对不会原谅他的。喂，副少，我听说你在招标会门口又碰到秦玉了，需要派人处理吗？不用，既然他们2个自己撞枪口上了，就别怪我亲手撕碎他们的美梦。好，你能解决就行。等我忙完手头的工作，我立马就过去。好。欢迎诸位百忙之中来到本次富士集团招标会。招标会开始了，接下来让我们有请出本次招标会负责人上台致辞。怎么会是他？大家好，欢迎大家来到富士招标会的现场，我是本次招标会的负责人江南。他怎么会是负责人？难道？怎么可能？他怎么会是什么负责人？江南，你一个当家庭主妇的穷酸货，浑水摸鱼进了会场也就罢了，现在竟然站在上面冒充什么负责人，要不要一点点？还不赶紧下来！没错，你别以为站在上面人模狗样了就能在这里招摇撞骗，就你还负责人，你配吗？他俩什么意思呀？站在上面的难道不是负责人？不知道啊，我也没见过那位负责人，只听说是新业务的总裁，还是威南集团的大小姐。我凭什么不能是招标会的负责人呢？秦月，睁大你的眼睛，好好看清楚，没有你，我只会过得更好。你放屁！别搞笑了，像你这种年老色衰的货，什么本事都没有的女人，除了攀附，你还能有什么出路呢？敢打我？打的就是你，不打你，我怕你脑子里的水出不来，到时候小脑栓塞，还要来碰我的瓷。江南，发什么癫？竟然敢打阿月！你知不知道我表叔可是富士集团江城分公司的经理？
只要我一句话，就能让人把你赶出去。那我倒要看看，今天谁能把我赶出去。江南，你还在这装腔作势是吧？我告诉你，你刚打我那巴掌，我已经记住。等今天结束，我一定会让你为今天的行为付出代价。江南，做事不要太过分。我们今天来是有正事要干的。要是因为你导致我们计划泡汤，阿月是不会原谅你的。到时候你后悔都没地方去哭。正事？你们还有正事？怎么还不相信是吧？行，那我就让你看清。看清楚，这就是我表叔富士集团江城分公司经理提前帮我们谈好的订单。说白了，今天的招标会我们只是走个过场，等今天一过，我和阿宇就会一飞冲天。哟，招标会还没开始，订单都已经下来，真是手眼通天呢。朱德利，他就是你表叔啊？怎么样？现在知道我们的实力了吧？我表叔在江城分公司，那可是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可不是你能惹得起。江南，快收起那些欲擒故纵的手段吧！多亏了欣欣，我公司现在危机马上就要结束。只要你肯现在低头认个错，我还可以原谅你，让你继续留在我身边伺候。那我真是谢谢你了，恐怕要让你失望了，因为你们这种私下交易的订单，根本就是无效。我的订单，你疯了吗？你知道订单对我有多重要吗？你敢撕了它啊！招标会本来就是为了公平竞标才举办的，像你们这种私下交易的订单，根本就是违规的、不合法的。我撕了能怎么样？不是，这招标会是你家开的，你有什么资格在这指指点点？你知不知道这个订单我求表叔求了多久才求到的？我还忘了，你有个好表叔呢。实话告诉你，像朱德利这种人，平时和我坐在一桌聊天的资格都没有，他的订单更是不可能签。闭嘴！他表叔的身份岂是容你来质疑的？我看你是装大款，装上瘾。装大款上瘾的人是你们，像你们这种资质低下的小公司，要不是走后门，出现在这里的机会都是没有的。毕竟你们的产品连系统都存在着致命 bug， 根本就是一文不值。你等会儿，你是怎么知道玉华系统是有 bug 的？景月，你怕不是忘了吧？玉华的系统当初是我自己亲手基础搭建的，它会有什么问题？难道我会不知道吗？这么说吧，如果当时不是你过河拆桥，好端端的产品也不会落到现在这个地步。一切都是你咎由自取。那现在怎么办啊？那是不是意味着只有你能解决？江南，我求求你，你帮帮我好不好？啊！江南，你是不是以为阿月的公司离开你就转不动了？实话告诉你，玉华系统的 bug 早就被我解决了。我承认玉华系统是有个 bug， 而且非常棘手，不过好在有我出马，早就被我攻克，并且已经恢复正常运转。江南，没想到吧？你自以为会对我造成威胁的困难，在欣欣看来只不过是小菜一碟。像你这种叽叽喳喳整天只知道邀功的你，跟欣欣比起来，连一根手指都不算。哇，好厉害啊！你竟然解决了 bug 的问题。不过我猜你可能解决的只是兼容方向的 bug 吧？不然呢？这样的 bug
只是浅层的简单 bug， 修复之后确实可以让系统短暂的运营一段时间，但是根本没有解决根本的问题，所以不久之后系统还是会崩溃的。这怎么可能？那个 bug 我可是花了3天3夜才解决的，怎么可能是表面 bug？ 我知道了，你就是想故意误导我，想让我们失去获得投资的机会。江南，没想到你这么歹毒，竟然为了你那点嫉妒心，连自己家的产品都要抹黑。你有想过这么做的后果？笑着点。欢迎附上。副少，久仰啊！自我介绍一下，我是云山科技的部门经理朱德利，今天专门负责安排接待您。走吧，招标会应该已经开始了。啊，是。我劝你们，比起威胁我，你们还是想想系统彻底崩溃后该怎么和在座各位业界翘楚们解释吧。江南，你误以为你在这胡编乱造就会影响我们拿到投资吧？别做梦了，就凭我们产品的质量，订单可以在你。今天的招标会，中标的只会是我。中标？先不说你们产品已经是漏洞百出，光看你们这阴道没边的人品，投资就不可能给你。行了，江南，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。你不就是想让我觉得我没了你不行吗？你越是这样做，我就是对你更加厌恶。根据我的经验，距离玉华系统彻底崩溃还剩下半分钟。比起在这里说这些废话，还是好好想想怎么整理一下你们的产品吧。别到时候产品漏洞出来了，你秦玉的大名可能会再上一次热搜。你行，激将法，想挑衅我是吧？我就当众把玉华系统放在大屏幕上，让你们好好看看到底会不会瘫痪。你确定？有什么不确定的？我现在就放。看到了吗？这就是我们玉华的系统，不仅没有任何问题，就连算力都是业界翘楚。这看起来真不错呀。是啊，有点实力。怎么样，江南？你现在还有什么可说的吗？没什么可说的，不过看时间，应该可以倒数了。什么意思？3，众生弄鬼。2，1。警报！警报！系统运转失败，已彻底瘫痪，已彻底瘫痪。瘫痪了？怎么会这样？你不是说不会有任何问题吗？你不是说都已经解决好了吗？现在怎么回事？我也不知道。天哪，竟然真的跟江小姐说的一样，他们的产品立刻就瘫痪了。就这，也好意思说自己是做互联网的，纯纯挂羊头卖狗肉，还好没跟他们合作，不然这会儿你就惨了。怎么样？言出法随的感觉好受吗？我刚刚都已经劝过你们了，让你们不要丢人现眼，可没想到你们反而一意孤行，非要往枪口上撞。现在好了，大家都知道你们的产品变成了一堆垃圾。得意什么？这个产品从建构之初就是你做的，谁知道你是不是在系统里埋了什么雷，做了什么手脚？欣欣说的有道理。好你个江南，你为了捆住我，让我离不开你，连这种下贱的手段都用得出来。你信不信我现在就报警，举报你损害我公司的利益？的确该报警，该举报的人是你，该举报的人是你。副少，放心，有我在。我还以为是谁呢，原来是江南勾搭那个小白脸。我警告你，这儿没你的事儿，
不想死给我滚人家！小白脸，江南，就你兜里的那几个钢镚，还能在外面养小白脸？你之前还言之凿凿的批判我们，怎么转头就找了个姘头？怕不是婚前就有一腿吧？你给我闭嘴！别说，打我干什么？别喊我表叔，我可没有你这么说的亲戚。你知道这位是什么人吗？啊！你竟敢对他这么说话！他能是谁？他不就是江南在外面找的野男人？表叔，你都不知道刚才江南有多么嚣张，他把你提前给我的订单已经撕毁了。表叔，你不帮我对付外人，怎么还打我？放肆！你知不知道，这位是富氏集团的太子爷，这位是云上科技的刚上任的新的总裁，是辉南集团的大小姐，是这次招标会的负责人。什么？这怎么可能？别说，你开什么玩笑？他一个有良心、没爹养的孤儿，充其量背后有个成天吸他血的哥哥，怎么会是什么负责人、什么大人物？是啊，叔总，您不会被这个婊子给骗了吧？我跟他在一起那么多年，他什么样我能不知道吗？这货他妈的就是一个傻逼！你这个冥顽不灵的东西！江总已经入职1个月了，这些天我一直在他眼皮子底下干活，难道这还有假吗？我，所以说，那真的是招标会的负责人，辉南集团大小姐。秦月，这件事情我哥之前在百日宴的时候已经告诉你了，只是你自己选择不肯相信。那你现在明白了吗？从一开始，你就是输的。不可能！如果你真的这么厉害，为什么一开始不告诉我，还要继续在我家里洗衣做饭，受这种委屈？你还知道是委屈啊？我一开始隐瞒身份，是怕你知道了之后，觉得我们身份差距太大，会让你产生自卑的心理。但是我没想到，结婚之后原形毕露，把我当老妈子一样呼来喝去，在职场上更是对我过河拆桥，利用完我就把我丢到一旁。现在想来，我真庆幸我自己当时的选择，没有把我的真实身份告诉你。不然还不知道你会怎么得寸进尺。不是的，江来，你怎么会这么想呢？我要是早点知道你家里这么雄厚，我肯定是对你更好。再说，你有这么多钱，你瞒着我干什么？你要是从你那些钱里随便拿出来点给我做投资，我早就飞黄腾达了。你糊涂啊你！我糊涂？你是异想天开了吧？结婚4年，我真的受够了你这虚伪的嘴脸。那些钱给你，恐怕你要无休无止的利用我，然后和你的好兄弟双宿双飞。是的，江南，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之前确实是糊涂了。可我要是早点知道你的真实身份，我保证跟许昕一刀两断。秦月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跟你从小到大是好兄弟，你现在就因为江南有几个臭钱，就跟我断交？你给我闭嘴！我现在沦落到这种地步，都是因为你。什么好兄弟？你分明就是想借着我上位的臭婊子！江南，江南，我求求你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？我保证绝对迷途知返，我保证跟这婊子一刀两断。还有那些狐朋狗友，我以后再也不会来往了。我以后好好围着你转，好不好啊？秦月，你见钱眼开的速度，真是让我叹为观止。
你知道错了。不，你只是后悔没有把我彻底的利用完而已。这个恶心的嘴脸，我真是再也不想看了。来人，把他们2个给我带出去。江南，你再给我最后一次机会，我保证会对你好的，保证。你们干什么？江南，江南，就算是情景吧，这好好的招标会，倒是被这2个蛀虫搞得鸡犬不宁。说来还得多亏了你啊，周得力。都怪我利欲熏心，被他们2个用小恩小惠给收买了，还请2位给我一次机会。不可能，秦玉之后我不会再给任何人第2次机会。况且像你这种把公司订单拿出去私自交易的人，我留不得。我宣布，你被开除了，明天自己去人事部走流程。不，怎么会这样？怎么会这样？今天让大家见笑了，招标会今天是开不下去了，日期我们会重新选定的。不过不要让我发现有任何恶意交易的行为。副少，不好意思啊，因为我没有处理好私事，给公司添了不少的麻烦。这算什么？一个招标会而已。以富士集团的声望，想什么时候召开，就什么时候召开。倒是你，今天这场杀鸡儆猴，也算是给那在场的老狐狸一个警告。恐怕以后不会有人敢在你江总的生意上耍手段了。你就知道哄我开心。看在我嘴这么甜的份上，不知道有没有荣幸能邀请江南小姐喝杯咖啡。副少，我知道你的意思，但是恐怕要让你失望了。秦玉对我怎么样，你也都看到了。短时间之内，我不想被感情耽误时间和精力。咖啡，改天再喝嘛。我调查，这是我们公司的东西，谁让你们随便搬了？秦先生，您的公司已经宣告破产了。根据法律规定，我们需要对您公司的财产进行破产清算。我们公司没有破产，你们不知道。秦先生，麻烦您配合工作。怎么会这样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还能在东山再起。只要有钱，我一定还能在东山再起。江南，我要让你知道，失去我，你究竟会付出什么样的代价。沈飞，你借我5万块钱行吗？就5万。秦哥呀，我也不为难你，你把这桌酒喝了，我就借你。哎，别学。赵阳，你相信我，只要我有钱，我一定能东山再起，相信我好不好？赵阳，你过来帮我一下。啊，秦哥，我这会儿忙着呢，你这个自求多福，自求多福啊！我进去了，哈。王红，我求求你了，你拉兄弟一把好不好？事成之后，我分你2成。哎，滚！谁他妈是你兄弟啊？能不能别跟个叫花子一样，天天看这么放？你不是有许昕吗？啊，有本事找赖钱去！走。对啊，许昕，我还有许昕。喂。拨打的号码暂时无人接听，请稍后再拨。
我就知道你们一帮人没人靠得住，一群白眼狼。哎，欣欣，我就知道你没接到电话。喂，儿子，是我。啊？儿子，妈年纪大了，身体也不好，不适应你们这大城市的生活，妈就先回老家去了。这孩子还是你跟欣欣你们自己带吧。连我妈都开始嫌弃我，为什么会这样？宝宝，你说秦要知道老公怀了你孩子，他会不会气死？那又怎么了？我真坏。你不是又喜欢坏人吗？许仙，干什么呢？秦，你什么时候回来的？你要不要命？你在我家，在我的沙发上跟别的男人卿卿我我，你跟婊子有什么区别？秦月，你说老子有病！我只是喊我的好兄弟来家里做客，你真的这么大毛病？好兄弟，你当我眼瞎吗？你俩刚在沙发上都亲上了，你还好意思说是好兄弟？那又怎么样？我们以前不是也这样吗？就是，姐夫，别那么小气嘛。我和欣欣虽然刚认识不久，但也是两肋插刀过命的兄弟。刚才只不过是给他眼里吹吹沙子而已，又没干什么。你至于这么大惊小怪吗？孩子还在旁边呢，你就这么不知廉耻的跟这男的勾勾搭，你他妈还要脸吗你？秦月，少道德绑架我，有本事你自己管。再说，我肚子里这个孩子马上就要出来了，我哪还有功夫去照顾他呀？孩子，我最近都没跟你发生过关系，你哪儿来的孩子啊？哎呀，姐夫，我和欣欣兄弟感情升温一下也很正常嘛。咱们大老爷们敞亮一点，别那么小肚鸡肠。我去你！敢动老子的女人，你这种干什么？凭什么打他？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之前是你说你不会养孩子，我把孩子交给江南养，你现在却要养你跟他的孩子，你对得起我吗你？秦月，麻烦你老子清楚一点，你现在一分钱都没有，拿什么跟老娘玩？还以为自己是秦总呢，可笑！哎，欣欣，你跟着穷光蛋废什么话呀？咱们走，不理他。站住！我让你走了吗？有完没完？好看！江南，我错了，我不该出轨的，是我对不起你，我对不起你啊。许昕，你这个贱人，我不会放过你的。和秦玉的离婚官司已经打完了，他同意继承住户。同时，我们已经委托法律团队对他进行了关于非法挪用公款、涉嫌医疗伤害的诉讼，明天开庭。沦落到这个地步，他也算自作自受了。谁说不是呢？我还听说他开车撞了许昕，导致许昕流产。现在许昕也要告他，等诉讼书下来，没个10年8年，他出不来的。无所谓，他们的人生跟我已经没有关系了。我现在只想过好自己的生活。